好，夺得金牌，来看到卓溪乡太平国小学生参加 IEYI 世界青少年发明展，以研发布农族语学习机，在700多支参赛队当中勇夺金牌。那么实体的发明组的教育类的冠军，那么副总统萧美琴也是亲自莅临颁奖典礼。穿着族服搭火车回到家乡，他们是太平国小学生，这次参加了 IEYI 世界青少年发明展，以研发布农族语学习机勇夺金牌。学校以及家长迫不及待地在火车站热情欢迎他们回家。世界冠军！好，我们先恭喜。太平国小校长余振玉说，这个赛事堪称是国际青少年科技奥林匹克运动会，六年级学生田丽、田妹妹连震撼，从3年级就开始跟着老师学习城市设计、族语、英语以及布农文化图腾绘画，在老师指导下创新发明。有大概2年多的时间，那每个礼拜会有4个小时的城市课。那其实我们孩子一开始在学城市的时候是很吃力的，他们不像市区孩子那样的举一反三，所以他们必须不断的重复反复练习到熟练。是参加世界赛的时候，孩子们最大的问题就是语言的障碍，所以他们花了非常非常多时间在背英文的一个解说，还有英语的一个对答。我们实验课程呢，最注重是主流知识，然后结合我们布农族的传统文化的这个文化的核心内涵。所以呢，我们这样子的一个族语学习机都是由孩子自己发想。他们要用族语来把我们的传统文化呢结合这个资讯科技，然后在课堂上所学的这样子的一个城市设计的能力把它结合起来。学生表示，这一次国际比赛必须要用英文来介绍自己的发明，所以花了很长的时间在学习英文，有点吃力，但是很开心有这一次的经验。用英文说，裁判问我们的时候听得懂才能回答，开心，然后也感觉就是意料之外，因为那个时候我们就有看过其他外国选手的作品，感觉说他们比较厉害，然后而且那时候我们得奖的时候，然后他们有讲两次我们的作品，结果我们都没有听到这样子，然后后面就是不知道，就是有人过来提醒我们，就马上匆匆忙忙上台这样子。今年世界青少年发明展总共有10个主题，包括了灾害应变、运动休闲、未来科技、世界绘图等等。卓溪乡太平国小以语法探险、布农语句子解谜之旅为主题，研发布农族语的学习机，在实体发明组教育类获得金牌。记者高双双、玉里镇采访报道。